美味好料理，健康跟着你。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健康美食。我们今天要来做什么好料理呢？来欢迎今天的来宾，他是李伟汉李师兄。师兄好，你好。是，师兄，我们今天要来做什么？今天要做的菜呢是比较简单的，有些快炒的东西。不过快炒类的吗？是希望它能够有一点变化。是，对。我想咸蛋苦瓜这道菜大家应该都吃过，对不对？对。嘿，可是这一次我让苦瓜多了一道味道出来。哦，什么味道？秘密呢？对，等一下再说。对，大家再说吧，破了梗了。那我们从头到尾都不要讲，然后你在做的时候也不要讲，对，然后最后再那个有奖征答，答案就在影片中。对，贺来。所以这一道我们要准备什么？准备的就是要山苦瓜嘛。山苦瓜。那山苦瓜我们去大卫园苦顺，我事先处理过了。然后就是用盐巴、糖下去穿烫。穿烫过。啊，对，嘿，切薄片，然后用那个穿烫一下就对了。那因为我们这准备的是咸蛋哈，那咸蛋的部分我想说，因为它会有腥味，所以我们还要加点姜泥进来。哦，是。好，我们抹点姜泥进来。好。然后这个就是我们最主要的这些菜。好。那当然，这中间就是来这个调味的部分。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拿一支叉子给我，再把这个咸蛋把它弄碎一点。哦，我们咸蛋要弄很碎。对，我们把这个咸蛋蛋白跟这个蛋黄呢都混在一起，所以我们给它这样子搅一下。嘿，那因为待会呢，我们要从这个咸蛋下去炒它哈，所以呢，我们必须要这个给它处理一下。那我们知道这个咸蛋虽然是咸蛋，可是它还会有一个味道，就是一点腥的味道。哦。所以呢，本人对这种腥的东西一定会很敏感，那都会喜欢加一个东西。我想，我做秘密是不是？不，也不是秘密，我做那么多集，你应该都知道了哈。我都会喜欢加胡椒粉，是因为你要去腥味。对，要去它的腥味。好，我们把这个蛋黄跟这个蛋白把它混在一起，把它 OK。那因为要炒成像金沙的感觉，所以油要稍微多一点。那不要马上把姜进来哈，我们要先炒过之后再把它姜放进来哈。我觉得那个蛋黄啊，炒过了很香对，所以可不可以多加一颗蛋黄啊？如果要的话，也可以再多加哈。对，如果喜欢有金沙的味道，可以多加。因为呢，要炒成金沙，炒成这个有泡沫出来，所以我们油会稍微放多一点啊。对，因为我们这个料是会吸油的。好，然后火呢不要太大，我们不要太大，先把它味道炒出来哈，加一点油下去。那我们都是油也不用需要太热哈，我们就下去慢慢炒它，它才会慢慢把那个咸蛋的味道把它炒出来。好，那我们就现在慢慢给它炒它。它有油，为什么要有油脂呢？因为它这个咸蛋是有油脂的部分。那在日本来讲我们这个咸蛋是用这个鸭蛋做，你猜日本的咸蛋用什么做？日本的咸蛋用什么做？对，很奇特的吗？啊？很奇特的蛋吗？跟我们蛋不一样啦，不是很奇特，它用鸡蛋做的。哦。所以它的感觉起来，它那个蛋黄就没有我们这个鸭蛋的那么香，对。所以我们要加一点胡椒粉进来哈。我刚刚有说要加点胡椒粉，当然去点腥。要炒到差不多它起泡泡的时候我们再把姜泥放进来。所以姜的时间不要放得太早。为什么？姜在里面一直炒，姜就变苦了。是。好，我们是要去它的腥味，不是要它的这个辣味。懂吗？就说在放的时候，姜的这个时机非常重要。如果这时候你把姜放下去炒下去，它会苦，而且很辣。可是我们已经有加了这个来去腥啦。对，所以说我们是希望姜味道会更好，因为苦瓜是寒的嘛。对，我们要给它一点点辣椒，而且有点那个姜的感觉，所以要炒到它成这个泡沫起泡沫状的时候，才是最优的状态。它待会再扒我们的这个苦瓜才扒得上去。好。所以你要一直给它炒它，所以当初为什么油要放多？其实它有它的原因在你这样炒下去的时候，它在起泡的时候，是不是会闻到那个蛋的香味？有没有？对不对？一定要一直慢慢用小火去炒它，因为太大火的话，它这个蛋就会焦掉所以一定要用小火去炒它那个起的泡泡有没有？它的锅上有那个泡泡的，有没有？这个还不够还要再去炒它。好，有没有看到？它已经起泡了已经起了很大泡，今天有没有泡泡已经冒起来了
那这时候我们对大概这样子，我们把沾点放进来。好，好，好，沾点放进来的时候，我们把这个苦瓜放进来。好，用了苦瓜来扒这个哈，跟这个甜鸭蛋把它扒在一起，炒一下。对。好，这样子把它烩在一起。那当然，我们刚刚讲到说，这个最主要是很平常的，对，稀松平常，没有什么了不起，对不对？没有什么厉害。我们希望它多了一个味道。好，这个东西就是这个破布子。这是什么？破布子。对，破布子把它加进来，它就会让这个苦瓜多了一个味道，干的味道。对，记得哦，还有这个酱汁，也要把酱汁流一起进来，好，它这个味道就会比较有。这样子会有一点回甘的感觉。对，回甘的感觉。因为山苦瓜毕竟还是有一点苦。对，好，那么这样的部分哈，我们待会因为咸蛋已经有味道了，所以我们在调味的时候特别稍微留意一下，盐就不要放太多了哈。盐就不要放太多。对，那我们要放盐的时候呢，我们就用手哈来抓它，因为咸蛋它有咸味的哈，我们就像天女散花一样这样子，撒一点，好，来给它一点点糖。你刚刚呢，我们有在蛋里面已经有加一点胡椒粉，所以在这个之后加胡椒粉就不要再加太多。好，这个时候还要再加一次。对，好的，因为我们要是给它这个苦瓜的一点味道哈。好，这样就可以了。那这样子把它拌炒一下，把汤汁收干哈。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汤汁了哈，这个就可以给它盛盘。因为刚刚只有一点点那个破布子的那个汤，把它收到我们这个菜里面来，其实就盛盘了。那这个是一道吃起来跟有别于过去不一样的这个感觉哈，就是多了一个破布子的味道。是，对，它吃起来就是说它有点苦，也有点干的感觉。对，这道菜呢就会比较特别的地方。对。这个就是我们的，虽然是家常菜，但是多加了一道，对，多加了一道，感觉上就不一样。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在做的第二道菜呢，就是我们要做的哈，就是像鸡排一样。鸡排吗？对，这个鸡排很特别哈，就是我们用豆包来做。好，那豆包来做呢，因为我们今天的量很多，所以我们先示范一下，就是说，其实它这个豆包它有一个倒菜米哈，所以我们还是给它加一点这个胡椒粉进来。去那个味道是不是？对，然后就把这样子好，把它抹一下，再把它包进来。好，那这个我们要去处理它，要像鸡排，对不对？对。它就必须要有一道手续，所以我们必须要准备酥炸粉。酥炸粉。对。要准备酥炸粉，要来炸它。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叫做椒麻，所以一定要用到这个红辣椒，所以我先把红辣椒先把它切起来。好，然后把这个籽把它刮掉，因为呢我们不要它这个籽啊，所以把它刮，它比较不会辣。好，我们说这个面粉糊已经给它调好了，可是它没有味道，所以我们要给它调味道。好，那我们要它味道好一点，我们还是不要放太多这个胡椒粉，因为刚刚这个我们已经有包胡椒粉在里面了哈，所以我们只是让它一点点味道进来。好，那。还有一点点盐巴，真的是胡椒的爱用者。对，所以他就颁我一个奖给我。他加个胡椒。对，加个胡椒哈，让它有点味道。那给我一个手套哈，因为我们要来沾这个我们的豆包。那我们当沾豆包的时候呢，因为我们不要沾得太厚，所以我们待会要稍微拍一下哈，OK。不要沾太厚，我们所以这道菜呢是有点半煎炸的方式哈，所以火不要太大。好，还不要大，因为怕外面已经焦了，里面没有熟哈。是，所以我们把手套戴起来。我们要用这个沾面糊哈来下去半煎炸的方式，所以我们有用平底锅来做就好了。因为婆婆妈妈他们还是不希望说吃太多油哦，在身体上这样子不好，在代谢上有点问题。所以我们把它沾起来之后，记得再把它稍微沥一下，因为它太多这个粉不 OK。那我们先试试看它的油温，这个还不行哈，我们稍微让它等一下，
那在做这道菜的时候，我们的就是刚刚讲说做的五谷鸡排，它炸起来就好像鸡排一样。好，所以说我们再用这个粉浆来操作它。那因为这个是叫做椒麻嘛，对不对？那就必须要它最主要就要有这个花椒粉。所以等一下我们在做上去的这寿司，就是会用到花椒粉跟那个我们切好这个红椒末来作为这个。上面的铺的这个材料，哈，这是那个给它讲的这个寿司部分，就有点像是泰式椒麻鸡，有没有吃过？是。对，好，我再慢慢看，这个油温也差不多哈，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一片一片把它放进来，好。然后这个取名叫做五谷鸡，哈，就是类似从这套菜是从那个泰式椒麻鸡这边过来的。那当然说，你今天想要做的话，也可以用你的泰式椒麻酱去做，其实也是 OK。是。嘿。那我什么叫加蛋进来的话，就希望说蛋可以让我们这个整个这个裹的粉浆更香，对，会更香一点。那我们这道菜就是我们用半煎炸的方式来做处理，所以我们开始的时候火也不要弄得太大，因为怕说外面的东西已经焦了，里面的东西还没有熟。好。所以呢，我们就用把它裹上粉。所以我们裹粉的时候，只要薄薄的一层就好了。对。好，那也是一样，它到定型的时候，我们再来翻动它。对。好，因为还没有定型的时候，会很急哈。对。因为怕会粘在一起，就很紧张去动它。其实它熟的时候，它就会分开了。其实你不要急。是。嘿，因为我们就是经验。对。经验败就。因为你说你太急它的时候，它还没有定型，有时候在上面的粉上它就掉了，的落菜起啊，哈。那其实这道菜的时候，其实它非常简单。如果说今天我们不喜欢吃椒麻的话，它就可以很多变样的花样。比如说，你可以用喜欢用七味粉的话，你就用七味粉来。椒盐可以。对，用椒盐也可以。好，我们拿那个来，可以准备来翻它。就是夹子给我。那个大筷子。好，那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大概时间差不多的话，我们就现在可以动到它哈，然后我们就可以稍微给它翻面一下。好。像一般你在调椒盐啊，你的比例都怎么调？调椒盐的话，如果说我们今天家里要做这个椒盐的话，我们通常就是除了白胡椒粉之外，还一定要有这个黑胡椒。黑胡椒粉还是？对，黑胡椒粉。黑胡椒粉，它有分粗的跟这个细的。对，那我们就要就是要黑胡椒粉去做。对。那你如果为什么要一个黑胡椒下去？因为敲椒盐的话，那个才会有香的感觉。对。那我们今天是做的是椒麻，所以一定要什么？一定要有花椒粉进来。花椒。对，花椒粉是少不了的东西，就是一定要有花椒粉。所以要有花椒粉进来，才会有这个椒麻麻的感觉。那我们炸的时候就是要看它这样子这个的话就是这面就是非常好。就如果要盛盘的时候，就是这样的一个感觉了所以我们在底下再稍微给它煎炸一下。那对于我们今天做的这个道菜的话，我刚刚讲就是有不同的这个感觉，所以你喜欢用七味粉就撒七味粉，用椒盐粉对可以加。那还有一种方式就是说，你今天弄好了以后，你还可以做成用烩的方式，你要用料下去烩它，在上面给它一点料头，它其实也 OK 的。用烩的方式对，它就像类似像加什么材料吗？你看你喜欢加什么东西也可以，比如说像红椒丁啦，或者是这个小黄瓜之类的东西，可以下去烩，当做是一个料头。那你不要用料头啊，其实也可以了啦。或者说你今天用黑胡椒酱。黑胡椒酱，对，黑胡椒酱，它其实弄起来它就也蛮漂亮的。是你可以把它这个盘子上作画，对，它就其实就看起来就是像一个很西式的一个餐点了所以它就是可以有豆包大变身的。对，所以看起来是不是有点像那个鸡排了？有没有？对，有没有？我们就是外面去看那个素食那个鸡排很像了那其实我们在做豆包料理来讲，我们都会常常去用到的啦，因为它可以变成，之前我们有教过，可以变成素鱼嘛，对不对？那它也可以做像我们这个像鸡排的这种做的方式，那它也可以变成什么，你知道吗？什么？类似像鸡腿这样，它也可以做成素鸡腿，把它卷起来。腿啊？
哦，棒棒腿，对，小棒棒只的那一腿种棒棒腿，中间我们就要插那个甘蔗，把它切成一条一条下去包，把它卷起来。哦，插甘蔗，对，它就变成棒棒腿。对对，它的骨头。然后把它用卷的，对，卷起来。是。然后也是用炸的吗？啊，对啊，这也是用炸的，它就很像鸡腿的感觉。哎，好好玩哦。对啊，所以说做这个棒棒。对，所以说这个豆包的变身其实是非常有趣的。真的哎。对。好，那我们先是需要一点创意。对对，一点创意，对对。好，那我们现在再它油稍微大一点，让它抢酥。那这一个是好 ，OK， 这个把那个盘子给我，先这个，我们可以先把它盛盘。那就像炸这样子哈，先炸到的两面金黄，这道菜哈，我可以看到 OK 的，因为我刚刚先下去的呢，就会OK 的，我们就先把它拿起来。那后面下去的部分，它可能还要需点时间，我们再让它在我们的油里面哈，再稍微让它停留一段时间。那像它我来顾好了，对，你来做椒麻，好不好？然后来做椒麻酱的部分哈，我们就刚刚有切好了这个红椒的部分，把它切好。那记得我们叫做椒麻，就一定要用这个花椒粉，所以我们拿一个对。好，我们把这个红椒放进来。好，你看到这个颜色就很棒。好，这个花椒粉的颜色，把它放进来。它有比例的吗？看起来量大概差不多，我们这个都1茶匙的部分。那它只是椒麻麻的味道，它不够香，所以呢，我们都会给它加一点白胡椒粉进来。好。那在因为我们要把它变成像是寿司的感觉，所以等一下我们要用小锅来处理它。好，这样可以的哈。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盛盘。那我们再做这个部分。那这油倒下的话，我们就用这个鱼锅上面的油哈，来把我们这个焦油的部分把它炒起来。OK。好，这感觉上就非常的棒了哈，对不对？好，那我们先把这个，既然是要这个要做这个哈。椒麻的部分，好，我们把它红椒放进来。那刚刚锅有余热了，所以我们的火不要太大，哈，给它一点余热就好。哎，你的筷子给我，要把它对，收那么快。好，把它一点，然后给我一点点水。水。对。再点来。好。好，我们的锅就把它火把它关掉，有没有看到那个呛的感觉？是啊，有了哈。好，然后我们这个鸡块就可以把它换过来，好。它整个淋上去。对，整个它淋上去就行了。它椒麻这样很香哦。对。虽然很呛，但是很香。对。好了，我们的豆包好朋友大变身。太好了，今天又学会了一道那个豆包料理的新做法了，对不对？好，我说了那个。这个很呛，但是很香。不过呢，不敢吃辣的，我们就可以用一样的那个鸡排的做法，然后对，不要用这个椒麻的口味，我们可以换自己其他的口味来吃，对不对？没错。好，我们今天学到了这一道，又可以做出多种的变化。如果你有材料的话，你可以来做做看哦。今天非常谢谢武汉师兄，谢谢你，谢谢，感谢观众朋友你的收看，我们再会，拜拜。
咸蛋苦瓜的做法：一、苦瓜剖半去籽，先汆烫。2、热油锅用油炒香咸蛋，再加入姜末和胡椒粉。3、转小火加入苦瓜、盐巴、糖和破布子一起拌炒就完成了。椒麻五谷素鸡排的做法：一、辣椒切末；2、用酥炸粉加上鸡蛋、水调成面糊，再加入胡椒粉和盐巴拌匀。3、豆包沾面糊下锅油炸。4、辣椒末、花椒粉和白胡椒先调匀，再下锅油炸拌炒。5、豆包盛盘，将炒好的椒麻淋在豆包上就完成了。